今天有体育博主在社交媒体上透露说，戴伟俊将会以自由身离开深圳队，加盟上海海港。这个说法一传出来，立即就引发了巨大的争议。毕竟在此之前，徐昕已经谈妥了转会到海港的签约。如果戴伟俊再去加盟海港的话，那也就意味着在短短的一个月之内，海港挖来了两位现役的国脚中场，而且他们在此前对阵日本队和越南队的比赛当中，都是中国队场上的关键球员。这件事情其实比较复杂，因为戴伟俊实质上和深圳还有两年的合同。足球报的知名记者李璇在今天最新报道指出，可以确认的是，上海海港并未与深圳队就戴伟俊的转会有任何正式的接触，而处在隔离区的戴伟俊也没有回到深圳俱乐部，更没有和深圳俱乐部公开交流过此事。深圳队发掘了这位球员，然后又帮助他落户于深圳，转换完成汇集动用了大量的资源，最终帮助他成为一名中国现役的国脚。所以深圳队断然不可能轻易让其他的球队摘桃子，放手戴伟俊的可能性不会大。李璇认为，戴伟俊唯一一种以自由身转会的可能，那就是利用深圳队眼前的一些困难去中国足协进行仲裁。但上海港是不是有必要这么做，这个就很难讲了。毕竟此前有关徐昕的转会就已经产生了巨大的争议，这么做呢也会给中国足协带来巨大的压力。而问题在于，针对徐昕的转会，上海海港偏偏就这么做了。而且事情就是发生在前国脚上海海港队的副总孙翔以所谓的助理教练身份前去国家队报道，为李霄鹏工作期间，结果就出现了效力于山东队第国脚徐昕被海港挖角的事儿。所以现在大家毫无疑问又把矛头指向了孙翔，认为作为上海海港副总的孙翔可能不只接触了徐昕一个人，甚至还把手伸向了戴伟俊，也就几乎等于是拿着国家队的利益开玩笑了。更有不少人把矛头对准了陈戌源，毕竟陈戌源在最近这段时间也是一直跟着国家队的，而且他又来自于上海海港。如今上海港在国家队集训期间公开挖角国脚，这怎么能够被其他的球队所接受呢？也难怪社交媒体上网友已经骂声一片。